大家好，我是孟凡超，在网上的这个昵称呢是 MakeFile 君，目前是在上海特斯拉这个 BI 团队，然后担任这个全栈开发工程师，平时呢主要是负责这个相关业务报表，然后的一些研发呢，还有架构方面的工作。那本次呢分享是呢会为大家带来我们在特斯拉中国这边如何使用 ECharts 去改善我们这个业务报表系统的一些经验的一些分享吧。然后这个分享呢是有两部分，第一部分呢是介绍我们这个报表系统是如何选型，以及慢慢然后决定使用 ECharts 作为它的一个主图表的一个经验。另外一部分呢是类似一个 workshop 形式，我们会提供一些非常简单的例子，让只要参与本次 session 的这个各位呢，只要会基本的 Python 就可以很快的上手做出一个动态的可视化的图表。OK， 那么下面我们正式开始这个分享。我们在最开始，因为我们这个 BI 团队啊会有非常非常多的报表，我们最开始的时候呢实际上也是基于这个阿帕奇项旗下的另外一个项目也是非常有名的叫 superset， 号称这个开源的 tableau 不过我们当时做的是比较早，是基于它 0.2X 这个版本，然后 fork 出来一个我们定制的版本，然后会有一些企业化的一些定制。但是呢我们会发现它有一些问题，就是并且在我们做的过程中呢，因为这个我们要基于自身的这些定制呢，会导致它和主分支呢会有一些有一些偏移，并且在 0.3 这个版本的时候非常有一个非常大的改动，我们目前呢是很难无缝的去再去合并回这个主分支，所以说它会有一些历史上的一些包袱。同时呢我们在使用这个superset 的话，会发现它早期的这个图表虽然非常多，但是呢它相对还是比较单一的，同时一些定制化的需求呢，比如说我们需要这个横向的柱状图，但是发现它确实是没有。然后呢还遇到了一些问题，就是类似于它这个里面用的这个基于这个React D3 相关开发的图表的渲染性能也是稍微偏差一些的。所以呢我们在遇到了这些问题呢，比如说这个 0.2 和 0.3， 然后我们决定开发插件，发现它这个插件机制还不太相同，但是我们还是在很早的时候其实内部就引入了一个 ECharts 的插件的开发，同时我们自定了一套这个 superset 的控制面板，让用户我们有非常多的这个support engineer， 然后让他们在不懂编程的情况下也可以相对比较简单的去开发出自己想要的这个报表。然后我们的无论是客户还是开发呢，实际上还有北美的团队。然后在接入 ECharts 的时候实际上是遇到了一些阻力就是在 ECharts 5之前，也就是包括4的版本呢，它是默认的文档，因为 ECharts 主力的开发是在我们中国这边，然后呢它是默认很多文档是中文的，包括这个图例里面有很多中文。然后呢美国那边的话有些人看不懂，他们觉得这个接受上会有一些阻碍。然后我们也尝试着参与了一些 ECharts 的一些贡献，修复了一些 bug。 当然是也就是在今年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就是这个 V5 的这个版本的发布，然后我们发现有很多很多的一些改进，就包括这个无论是文档还有是图表的特性方面，还有它渲染性能都是有很大提升，所以我们在后期也很快的接入了。 OK， 那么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在那个 superset 我们早期接入的一个过程我们实际上最初呢是要一个横向的柱状图，但是我们在使用 ECharts 的时候会发现，通过简单的配置呢，实际上柱状图和线状图还有包括这种堆叠特效都可以通过简单的配置进行一个改变，所以说我们直接就是把这个基本的图就接进去了。然后接进去之后呢，实际上我们还做了结合本身 superset 的图表可以看到它这个里面比如说下面这两图 ECharts 做的，而上面的报表呢实际上是superset 原生的这个报表，我们做出上面的这个图都是 superset 原生的，所以说我们做出这个报表也是比较好看的。同时呢我们开发了定制的 panel， 比如说
我们在做的时候呢，是可以对它进行一些通过这个下拉选框啊，进行一些配置，就可以去改变啊它的这个ECharts的图形展现。我们大概在接入一两个月之后呢，实际上，我们的这个中国区的这个服务器呢，实际上就光使用 ECharts 这个柱状图，这个我们，使用的这个 chart 呢，就达到了400多个，所以说接入的这反馈还是不错的啊。但是呢，还是会有一些问题，这些问题呢，实际上是很多这个BI 工具会都会面临的一些问题。无论是 superset 或者是 Grafana 之类的一些工具啊，比如说一个报表呢，它可能会有多个 chart， 然后对于 Python 类的这个，它比如说像superset 呢，就会对应这个 Unicorn 的 worker， 然后它会发起多个 query， 就是一个报表如果有多个 chart 的时候，它意味着它的资源开销非常大，同时对后台数据库就是压力也会非常大。然后呢，我们开发呢，另外开发新的一些图表，比如说接入 ECharts 或者是其他的一些库，会发现这个是过于复杂，这个也有一些历史原因，就 superset 这个 0.2 这个版本的插件机制还是比较复杂的。然后呢，同时早期这个 superset 这个 bug 也是比较多的，然后我们本身还会有太多的这个定制化的需求，然后人力支持也会有一些不足。所以在这个之后，我们做了一些算是这个从上层的角度来看，这个我们做了一个这样一个模型就是说我们把 dashboard 分为三类，从上面这类叫 local 的 dashboard 我们认为呢，就是说不需要编程就可以去实现的 dashboard， 开发周期呢大概是1到3天这样的一种情况呢，1到3天这样的话，就是用 superset 或者 Grafana 这样来出图就 OK 了。如果这些图表不能满足，我们把它下降一级，然后这上面定义的叫 fastly built dashboards。然后这一类呢，是我们让我们的 support engineer 或者是 data engineer 的话去，他们在指挥类似于 Python 这种比较语法友好的这些语言的情况下呢，就可以开发出自定义的图表。然后如果说这种还不能满足我们真正的需求，那我们可能就要把它当成一个独立的 app， 用前后端分离的方式进行实现，就是最下面的这个 dashboard。 它从开发者的角度的话呢，肯定上层的话面向肯定是更多的用户能去使用，然后逐次下降，同时上层的话开发时间越是相对比较少，然后依次的话时间会变长，而但是获取的效果呢，肯定是下面是最好，上面可能是相对普通。我们做了这个定义之后，发现我们的需求呢，实际上是在中间层，我们需要从中有一些突破。所以说，我们后来呢，在选型了之后，是发现了这样一个工具，就 Plotly 这个公司推出的一个产品叫Dash 啊。那我们简单了解一下这个 Dash 啊。按照它官方的这个标注呢，但是呢，实际上就是一个用 Python 去开发这个动态化图表，同时它提供了一个非常友好的接口，让我们只知道这些 ID 啊，这个就可以完成事件的这个绑定。然后同时它作为一家这个商业公司呢，它肯定是还会提供了这个一个企业版本，但是我们主要用的还是它的这个开源的一个版本，并且因为我们有自己的工程师呢，就会做一些改造，然后我们就相当于我们内部开发像 LDAP 这些集成。那使用 Dash 的一些好处呢，实际上就是它是一个纯 Python 开发，纯 Python 开发的话，我们大量的这个支持工程师、数据分析师也可以相对快速的上手进行这个自定义报表的这个创建然后同时呢，它的另外一个好处就是做数据的人都知道呢 ，Python 呢，它会非常，它是一个 battery included 的这个 language， 那我们就可以复用很多这个 Python 基础包的一些能力，比如说 Pandas 和 NumPy， 我们就直接可以拿来用。同时呢，就是我们发现我们图表中很多是不同数据展示的时候，但其实我们是同一个数据源。这样的话，用 Python 的话，我可以自定数据源和这个不同dashboard 的中间对应这个 chart 这个数据之间的一个绑定，可以减轻了这个对于数据库的这些压力，就是我们
一个报表中假设有多个 chart 的话，它我们甚至是可以发一个query， 然后就完成了的所有的数据查找。同时呢，我们在这个过程中，我们也把最新版本的，就是V5 这个版本的这个 ECharts 给引入了，我们就获取了更多的这个图表的整合，并且我们采取的措施呢，实际上是没有对它进行过度的封装，也就是我们直接把这个虽然是在 Python 中使用啊，但是我们就直接把 option 传入，只不过在 Python 中的话要使用的是这个符合标准 JSON， 这样就可以，就实际上一个 Python 的 dict， 我们使用 JSON 也是跟它兼容的，这样的话就我们可以参考 ECharts 官方的惯例，然后进行一个内部的一个培训，也是非常快速让大家上手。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我们 showtime 啊，我们先看一下我们使用dash 以及这个 ECharts 能做的一些报表。你看一下，这个是一个结合百度地图的一个报表，它呢就是要使用，我们会有很多物料，然后从这个不同的地方然后运到工厂，然后这个的话会记录它的这个距离，当然这个数据啊都是里面因为要进行一个脱敏，所以说都是假数据，但是从这个图表展现形式上的话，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做出来这样一个工具的时候，它可以很方便方便我什么呢，方便我们的这个 inbound engineer 呢去很快的去定位这些这个货车运货是否及时到达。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货车那实际上还分了几个不同的状态，绿色、黄色和红色，直观的我们就能想到它对应的是这个运货的这个延迟程度是否在我们能接受的范围内。同时呢，这上面这个 export 的话也可以我们把这个数据按照我们想要的格式进行筛选下载下来。 OK， 另外这个图呢实际上是 ECharts GL 的一个整合，也就是和使用直接使用 ECharts GL 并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别，从展示效果上，但是这块的话是用我们展示可以用 Python 的这个 dash， 然后也可以创建出来这样的 3D 的 bar chart， 同时呢 ECharts 本身呢它可以再结合不同的，刚才我们是百度地图，这个就是 Mapbox， 结合不同的地图然后统一的渲染方式，这也是非常方便的一个事情啊。然后下一个图呢也是一个 ECharts 官网的例子，但是官网的时候呢就是展示的是一个就这样一个三轴的一个数据图，但是呢结合 dash ECharts 的时候，我们可以创建一些控制的属性，然后这样方便的去改变，比如说刚才从 life 寿命然后切换到这个 income 就是它收入，然后本身 ECharts 它自带的这个渲染效果呢也是非常酷炫啊，因为它有一些动画的集成。这个是一个A 股的一个市值一个交易量的一个图表啊，就是方便我们去简单的进行一个选股，然后这里面的股票也是已经脱敏过了但是这个后台呢其实是用了一个那个叫 to share 的那个库，然后去获取的真实数据可以猜一猜这到底是哪几只股票啊。 OK， 最后呢实际上是一个这个ECharts 在使用ECharts dash 和 ECharts 结合的一个 gallery， 但是这个 gallery 的话目前只是把这个 lan 和 bar 给它做进去了从 lan 并且它里面是有一个完整例子，我们可以看一下它都能做哪些图，这些都是ECharts 官网的一些图啊，但这里面多加了一些比如说这些控制，然后比如说 bar 的时候这些 style 我们加了一些 style 选择，比如说选择橙色，然后这个会定时去刷到下一个它就变成橙色了 waterfall， 然后包括比较酷炫的这个 bar racing 我们都使用 dash 和 ECharts 都可以很简单的去把它给做出来。 OK， 那说到底呢到底是如何去使用呢，我们就可以非常简单的是使用这个 Python 呢，使用这个 pip install dash ECharts， 这样就可以很快的进行一个安装，这个命令的话会把所有依赖的包都会装上去，同时呢它是一个开箱即用的，当我们使用这种方式当然这里面要注意，如果你是在 Windows 电脑的话
你把这个单引号去掉，在 CMD 上它这个不同的 shell 它解析会有一些问题。这样安装上去之后呢，就自带了一个命令叫 ECharts 下划线 play， 然后我们运行后它会启动一个服务，这个服务监听的是8050端口，当我们去访问这个127.0.0.1 的8050的时候，就可以看到刚才那个 gallery 的这个例子了。OK， 我们那个实际上上前面这部分的话，实际上就是说了一下我们在实际在使用过程中，包括我们 superset 与 ECharts 结合，后期到 dash 的结合，然后下面这一部分的话就类似于我们这一个 workshop 的形式，我们会讲一下 dash 还有 ECharts 本身它的基础，然后提供一两个例子，然后让大家一块边看这个视频呢边去可以动手的，因为这个例子非常简单，所以说也我们上手也很快啊。你先看一下这个在 Dash 的使用呢，实际上它分为这几个方面啊，数据的获取、页面的布局以及图例的使用，还有信号的传递当我们把这四个方面呢都给掌握了之后，就可以很轻松的上手 Dash 啊。我们这里面用一个简单的这个 line chart 这个例子， line chart 这个例子呢，实际上你可以看到这有个线条，它一直在这儿动，这个动画是 ECharts 进行保证的。我们数据获取的时候呢，实际上用 Dash 的一个好处就是说什么样的数据都可以获取，但是这里呢就是无论你是这个从一个数据库里读取的，还是用 RESTful 接口调用的数据，因为你是 Python 代码，所以说你都可以使用，但是这里为了方便，我们使用一个随机数的一个生成一个1周7天的一个数据，我们定义这样一个函数，然后就可以去生成刚才这样的数据。那其他的数据是怎么获取呢？如果你真实使用的是这个，比如说 request 库，就可以发送一个 post 请求，然后去拿到这个 post 的RESTful API 的数据。如果呢其他的，比如说数据库啊，或者是文件这样的数据呢，我实际上为了统一呢，实际上很多时候都是用的这个 pandas。然后 pandas 如果调用数据库，要创建一个 engine， 我们这里绑定一个 MySQL， 然后我们就可以select from 一个 table 就可以。然后读取文件啊 CSV 或者 Excel 就会更加容易了啊。这代码数提供了一些简单的一个例子。除了数据获取呢，我们第二个关注点就是这个页面的布局使用 Dash 的时候可能它并不是那么的简单啊。它因为它是纯 Python 来写，所以说我们就是通过这个 Dash 里面封装 HTML.div 这样去创建一个 div 对象，这块创建一个 div 对象，创建一个 div 对象，这个div 对象呢，这个 div 对象，中间呢，因为我们只有一个 ECharts 这个图例啊，所以说我们这个图例呢。实际上只有一个 ECharts 这样的，然后我们要注意的它的 style 我们设置成一个满屏，同时我们要记住对于我们要进行交互的这些组件，我们要对给它设置一个 ID， 因为我们 HTML 里面 ID 唯一的，这个大家都知道啊。然后下面要注意的是有一个 DCC interval 的这样一个 component 的一个声明，那它实际上就类似于我们在前端生成了一个 timer， 然后它会去进行一个计时，然后每1000毫秒，也就是1秒钟，然后去触发一次。触发一次的话，我这个是刚才是页面布局图例的使用，我把它单独拎出来，就是因为这里面我们使用了一个 ECharts， 然后 ECharts 的话，实际上我们要注意的是它的这个 option， option 传入的话，我们要设定它的 x 轴，比如说 x 轴啊1周7天就写在这儿 ，y 轴是值类型的。然后呢，对于值类型的话，我们它数据都是在这个 series 里面。series 的话，它是一个数组，可以接收多组。OK， 那信号的传递这部分使用 dash 呢，实际上它的抽象实际上我觉得这一块是 dash 的一个精髓之一啊。它抽象了几个原语呢，就是说第一个是 output， 第二个是 input， 还有 state， 那分别对应了它的输入以及它的状态。比如说这里面的例子就是说。当我们的定时器用 ID 来表示它的 n interval 事件，就是 d
第几次啊，它去 trigger 每一次它的机制跳动呢，它都会进行一个 trigger， 它去触发的时候呢，我们会影响到这个 output， 也就是 ECharts option 的这个改变，我们直观就可以猜出来这样啊。然后呢，我们在这个改变的时候，因为是一个 ECharts 对 option 的更新，我们要拿到这个 ECharts option 当前的状态。比如说这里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option 实际上对应了这个 OPT 啊，它就是对里面的这个 series 的，然后第一个元素的这个 data 进行调用我们刚才这个函数重新生成一组数据。那这里面的 output 刚才也说过了啊，一个输出，然后 input 对应输入 state 当前的状态。然后呢要注意的是 input state 可以为多个，实际上 output 也可以为多个，但是一般大多数情况下都是写一个，因为你默认大多数的函数呢这个返回值都是一个的，也就是说 output 要对应这个 return 后面的，而 input 和 state 呢实际上是按照顺序依次呢是对应函数的参数，这是使用 dash 完成它这个信号传递的一种方式。那它完整的代码呢就在这里，我们可以简单看一下啊，完整的代码我放在这里了，我们现在切换一下切换一下这个然后我们把这个 LAN 我们让它再重新运行一下，因为我刚才已经开过这个窗口了。保证它是一个新的哦，这块的话是有一个哦，这个打开的时候没有设对这个具体的 Python 环境，这里面直接去这样去运行。我们可以看到，哎，它是在这个8050这个端口进行一个监听的。然后我们可以看到8050端口，打开的时候，这个和我们例子中稍微有一些差异呢。我们现在呢，现场改一下它这个参数，它是这个 ECharts 哪个参数呢？那就是我们在这个 series 里面的话，我要刚才这个线条非常的硬啊，我们现在把它加一个 smooth 参数，把 smooth 设置为 true， 这里面的 true 是用了 Python 的这个 true 了。然后呢，哎，它没有变，哎 ，showcase 必败啊，这块重新切一下。OK， 终于更新过来了。可以看到它就变成一个平滑的一个线条了。同时呢，这里面，因为我已经安装过这个 dash ECharts 这些组件了，比如说我刚才说的这个 ECharts play， 我们也试一下这个命令。这个命令能看到一些，这个，然后就看到这有一个路径设置的一个问题啊，先不要去管它了。然后比如说我们刚才在 PPT 里面，展示的这些图表，并且下面的例子都可以看到，都可以看到这个，包括最后面这个相对库啊，这块有一个布局的一个问题，后期还要再调整一下。可以看到这些图表都是可以在这儿使用的。OK， 我们切回我们的 PPT 来看一下这个。下面呢，我们讲一下这个。刚才我们实际上是简单的说了一下那个 ECharts， 就是一个 X 轴一个 Y 轴啊，然后还有一个 series 数据。然后我们现在相对深入的去了解一下 ECharts 这个 option。我们这个例子中呢，实际上关注的是 X 轴是周一到周日 ，Y 轴呢是随机数啊。当然这里面这个随机数给的值稍微大一些啊，这是随便的，反正就是一些数字就列在这儿。然后 X 轴的话，实际上我们关注当它为这个category 这个类型的时候，我们就可以传，就是我们要把 data 是直接放在这里边，就是传一些比如说数值啊或者其他的一些类数据。然后 Y 轴如果是一般常规的话是这个数值形态，我们就设置一个 type 为 value， 然后它的 data 我们重点是放在这个 series 里边。这里边的话这个 type 的话要特别注意啊，这 data 就是我们的数据，你怎么来定一个函数放在这里了。这个 type 实际上我们如果把它设置成一个 line， 它就是一个线状图，如果设置成 bar， 它就是一个柱状图。这块也是我觉得个人觉得这个 ECharts 非常强大的一个地方，因为它通过简单的配置，你就可以在不同的这个图表之间进行快速的一个切换。那比如说我们看它官网上，这是一个柱状图，然后非常多的这些不同的这个示例啊，但其实就是
简单的去改动了一下它的配置，同时呢现状图啊 ECharts 官网也非常丰富，但是其实这里面就是简单改配置就行了，这也是非常方便的。所以说我们通过这个option 的这一些控制啊，这些对 option 进行不同的配置呢，我们可以非常简单的去做一些，比如说现状区域图啊，现状区域堆叠图，还有阈值柱状图啊，这还仅限于现状图和柱状图，这些我们就可以做出非常丰富的例子。比如说呢我们这里面当我们如果是想要一个现状图，然后下面这个就类似于我们要求一个面积，然后它把这个面积这些图用一个不同的颜色给你画出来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这样去设，我们首先设置了这个 line 为一个绿色这个然后这里面有一个参数叫 area style， 我们把它设置成 red 就可以得到这样一个图。而右边这个图它并不是一个线状和柱状的一个混合图啊，它这个是一个线状图，后面是一个 mark area， 我们是专门用一个区域区块去把这块作为一个 mark， 然后它就呢在这里面我们设置 mark area， 然后用 item style 的话把它设置为橙色，然后实际上就是把周三到周四这一块然后标记为橙色，就需要这样去设置就 OK 了。那下面呢这个是一个线状堆叠，还有一个线状堆叠的区域，那实际上我们就是在这里边因为这是两个图，实际上我们 series 里面这个数组就有两个了，但是如果是两个我们看它的数值是一样，它应该是重叠的，我们想把它堆叠起来的话就是在里面设置一个 stack，设置 stack 了之后呢，我们给它同样的一个名称，然后就可以堆叠在一起。这个时候我们如果再加上一个 area style 这样一个参数，它就变成一个带一个区域覆盖的这样一个图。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这个柱状图。柱状图的话实际上很多时候我们就是比如说有一些在做的图表啊，比如说生产线上某一个超过了一个阈值，然后我们要对它标红平时的话会或者是给它标绿，是这样的，有不同颜色。在我们如果在 series 时候，我们传入数据的时候，它除了传入数值形态，我们还可以传入进去一个dict， 然后传入 dict 之后呢话，这块就我们就可以对这一个单独数据进行一个样式的调整。比如说这里面的是传入了这个 value 本身是200啊，然后这里面设置大于150的时候是会触发，然后呢这个 item style 我们设置为一个浆红色，然后右边的话是一个柱状的一个堆叠，也是非常简单，还是统一的语法，只不过把 type 改成了一个 bar。 接下来我们看另外一个稍微复杂一个例子。实际上我们在使用 ECharts 的时候，当时也是非常看重这一个它的能跟一些地图进行一个结合的一个特性啊。那这个例子呢也是来源于这个 ECharts 官网，这个就是全国主要城市的这个空气质量。从数据上来看啊，我们可以看到它里面有很多的蓝色小圆点，还有绿色大圆点，我们它是用不同的样式展出来的话，其实它都是这个不同城市这个 PM2.5 的一个数据。然后呢只不过对于排名前五位前十位的，它用这个绿色进行一个特殊效果的标注，而其他的都用蓝色。那我们看一下用 dash ECharts 的话时候，我们要实现这样一个图，首先我们要有数据。我们数据分两类啊，就是说第一类的话是这些城市的一个坐标，我们这有一个 geo coordination 的一个 map， 然后呢还有这个 PM2.5 的这样一个数值，比如说就是说这个海门它为9，然后我们定义一个函数按照这个我们想要的这个 ECharts 的数据进行一个转换，然后这里面形成了两类数据，然后有一个是它这些 points 本身，然后另外呢就是我们算出来 top 10的，也就是前十名的这些城市的数据，然后我们在 ECharts 的话实际上在 series 里面放两个数据就可以完成这个图表的展示。来看一下，那除了就是常规的这个操作之外呢，我们需要引入这个百度地图的一些脚本，然后我们这样用一个 external scripts 在 dash 这个 app 去声明的时候呢我们要去传入它，用 external scripts 去进行一个传入。然后呢我们的 layout 的话这里面使用了另外一个 dash ECharts 里面的一个特性，就是说我们如何在 Python 里面去声明一个
一个这个JS 的一个 function 去 JS 上去调用，进行一个symbol size 大小的一个调整，因为它默认的那个源可能稍微大了一些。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声明一个div10， 就凡是遇到这个div10 这个值的时候，我们用这个函数JS 函数进行一个替换，实际上它就是对其中这个第三个数据呢进行一个储值的一个操作。 OK， 那这个 ECharts 的和结合这个百度地图的这个option 的配置呢，就是类似于这样的。我们实际上重点关注点是在这个 bmap 这一块啊。 bmap 的时候我们要设置，就是默认情况下它的这个缩放的尺寸、中心位置以及它的 map style。 map style 的话，有你可以传入一个大数组进行一个非常复杂的一个定制，也可以使用它默认的一些模板，比如这里面使用这个 grass， 然后我们设置这个漫游为处。OK， 然后这块的话是我们数据 series 的一个配置，然后我们可以看左边是这个普通的这种 points 这个点啊，右边呢是 top 10， 刚才我们获取数据，然后 top 10的话里面会加了一些，比如说这个 ripple effect， 一些特殊效果，我们可以看到那个绿色的圆圈外面是有一些水波纹的啊，还有比如说一些 shadow， 这些都是一些定制化的，我们在这里面不再去细说，可以参见这个 ECharts 官网那个例子啊，这个 dash ECharts 这个例子。然后我们最终运行的话，就是说我们把这个文件放在这个 air.pad 这个文件，然后后面传输，因为刚才的代码中有一从argv 里面去获取一个bmap， 就是百度地图的一个 token， 然后我们当这样的话就能运行，看到这样的效果了。 OK，这个就是我本次分享的所有内容，包括了我们在使用 ECharts 的一些经验的分享，以及一个准确说是两个简单示例的一个上手，我们可以从里边 copy 出来，然后放在自己的电脑上进行一个运行和尝试啊。希望大家能够喜欢，如果有任何的这个建议也可以反馈给我。 OK， any questions？ Thank you。